鸡半隻，腐乳三塊，干鸡葱菌十九克，姜六片，蒜四粒，红椒丝十克，绍酒一汤匙，胡椒粉 0.5 茶匙，粟粉一茶匙，糖半茶匙，生抽二茶匙，水250毫升。将鸡葱菌用水浸软，洗净。干鸡葱菌，日式大型超市、有机食品店及菇菌杂货店均有出售。腐乳加一汤匙水，搅成腐乳汁。必须留意腐乳的咸味，若果味道太咸，可以加入少许糖及去掉调味料的生抽分量。鸡块洗净，隔去水分，加入腌料拌匀。烧热锅，落一汤匙油，落姜片及蒜肉炒香，加入腐乳汁炒匀，落鸡块及鸡葱菌炒片刻，沾酒，放入调味料，用中火煮15分钟，盛起，再以红椒丝装饰即成。